是不是我房子的要经者走掉了，那多烧给房子的要经者，这小房子是不是用来改善房子的气场了？不一定的，烧掉的小房子、它下面有金库的，有银行一样的，你可以存到里面东西去的。哦，等那个用的时候 你只要一求，你烧小房子的时候一求，那么你就用掉了，你不求这个就到你的金库里去了。哇，真好！好了，好了，你到地府里去活着，你不做菩萨还真好呢。啊，不，你等到到下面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做的不好，阎王老爷评判你的时候，你知道你拿这些钱出来可以换功德。哦。所以为什么人家说有钱能随鬼推磨啊？地府也需要钱的，你要在人间，你有时候花点钱，你也是解决很多问题呀、啊。那么这些钱也是你的功德呀。听不懂啊。